先继续来看是嘉义县中埔乡的石人社区发展协会推动业务绩效出色，在嘉义县社会住户的支持下，伫日前代表接受卫生福利部全国社区评级社区动员的义工、志工，阁有放暑假的青年和小朋友，伫咧评级活动当中，是来发挥着社区团结的力量，全力来尽出应邀。卫生福利部106年社区评级，评级委员十号下晡是来到中埔乡的石人社区，社区发展协会的干部传了第二工、志工，阁有热情的民众分组欢迎评委的来到，并一一来详细介绍着目前社区内底所推动的各项工作成果，分享中埔乡石人社区发展协会如何来凝聚着在地民众的情感，共同为家乡的发展来尽一份心力。我们石龙社区呢，为102年林理事长接任开始呢，他就一直积极的推动他的小屋，那所以他每一年跟林务局争取了这个绿美化的一个计划，然后他也向县府争取了这个幸福社区，他也完成了初步型启动，还有那个进阶型都完成了，那另外也争取到了这个金牌社区，那也做了社区营造，也做了两期，所以完成了这个石弄光廊，那这个石弄光廊也因此得到了这个建筑原野奖，那也接受了这个小英总统的召见，那这次对于全国的评鉴，我们是抱着很大的希望，那当然我们希望说委员哈可以给予我们高度的肯定，他可以看到我们的努力，社区一种学习跟培养凝聚力，然后参与这一次的评鉴，我们希望说过程当中就是一种学习凝聚力，然后呢当然最大的目的还是为整个社区争光，这是一种荣誉。推动社区发展工作是一项繁重的进步，尤其是社区发展协会的干部、工作人员阁有志工，大部分拢无领薪水，却愿意无私来投入着各项服务的推动，实在让人真敬佩。现在社区全体总动员迎接卫生福利部评级委员来到，希望家己的社区伫咧这一届评级当中会当取得好成绩，也是好一路努力来推动各项社区发展工作的民众上大的肯定和鼓励。最新新闻，张玉明、王小山、中埔乡采访报道。